15日晚上，李小璐在网络社交平台上晒出一组全家开心出游照，她甜蜜依偎在老公贾乃亮怀里，一身休闲装秀出大长腿，少女气息十足，女儿甜心扮得了淑女，卖得了萌，身穿传统服装的甜心瞬间变成古典美少女，回眸一笑百媚生。在夕阳的余晖下，贾乃亮、李小璐、甜心一家三口同框画面好温馨，还有一张李小璐与甜心的合影，甜心身穿一身牛仔套裙，笑容甜美，李小璐将甜心抱在怀里，母爱满满，端坐着的李小璐像足月亮女神，大长腿实在是太想劲了。